来侯友宜对自己的民调，他说未来可期，所以他还是在力挽狂澜，狂澜非常认真的在做一些行程上面。到了嘉义故乡哦，一天参拜九座庙啊，被说这个是紧密的行程在拼选情。那面对郭台铭这个问题，他回答是说侯友宜啊，他热爱中华民国的郭台铭，他勇于实践令他很钦佩，希望团结努力赢得选战，所以还在对郭台铭喊话说希望能够团结，希望每个人都好好啊生活，好好啊过日子，可以交棒给下一代。昨天呢，他接受了馆长的专访，除了七一六要上海道跟他一起做居住正义的大游行之外，他也回答说最想为国家做什么，他答案是受国家栽培要报效国家，中华民国要屹立不摇守护中华民国。然后像馆长这个节目里头也谈了 Face 啊、居住正义啊、特征组啊，尤其是他比较擅长的治安这个议题。侯友宜说他从以前到现在就反对 Face， 民进党说要进步要 Face， 但从头到尾有废、有修法、有修改过相关的讨论吗？哦，那甚至新二代当时杀警哦，杀完警察之后服的是外衣间舒舒服服的这件事情，基层员警的炸锅，侯友宜也特别谈这件事情，说应该把外衣间的门槛提高，不能够让犯罪者都轻轻松松的假释去外衣间服刑，不是只有司法，整个审判的体系、追诉的系统都要改革，所有相关的连带单位都要全部改变。他提的是整个司法制度到警政系统，还有甚至这个判刑的制度，通通都在他所谓评估要改变的范围之内。而侯友宜呢，为了博得年轻人认同，大家其实每个候选人都很努力啦哦。那他说哦，做到的一定跟直接跟他报告，空头支票也不会开，不会躲啦哦。然后他的个性，该来的就面对，该做的就去做，因为他的馆长跟个性跟馆长是一样的，我们的个性都是这样。那当然媒体啊，很多人就来串见缝插针嘛哦，当然也是跨时空打脸的概念，是不是？金普聪就曾经在一个受访里面提到，四年前他提到如果要他重出江湖，有个条件，一定要遇到一个不去蹭馆长的对象才行，才愿意追随会合作，追随合作。那么说法不就现在跟侯友宜合体馆长，哎，有点出入嘛？那猜他大概说时空背景不一样嘛？哦，那至于还有哪些可以提振这个侯友宜阵营的士气的方法，提出来加强深蓝军的组织战。所以邀了三大战神在入列，包括了费鸿泰熟悉军系系统帮助侯友宜，还有吴玉生跟李德伟。那么柯文哲有一个消息传出来说，见了蓝营的40名小基立委参选人吗？那这个爆料的来源，大家讨论半天，问半天，到底谁有没有参加，谁有没有参加？我问到人都说他没有参加。那最后是国民党发言人萧敬言他自己在节目上讲的，他也公开道歉啊，他是说哦，其实这个并没有发，可能他误会了哦。他说，为了不让绿营见缝插针，他这种说法可能不是事实哦，所以他也道歉了。民众党还说不排除提告啊。好，那萧敬言说，柯文哲这个跟了40个小鸡见面这件事情，黄珊珊就酸了。他酸，这个是有人坐不住，开始透过政论节目、新闻媒体放话，认为这样做就能够让自己的选情装上叶克膜，从谷底翻身，大错特错。这当然也是酸到极致了哦。好，那么所以柯文哲跟朱立伦不是也说有电话联系吗？这个是蔡壁如也讲出来的话，两个人是有想要合作的意愿才对啊。朱立伦怎么回应所谓在野大联盟这件事情？不是现在讲的人都会被党纪处分吗？那在野大联盟到底有没有谱？他自己跟柯文哲联系，那没有，不是为了这个在野大联盟，是为什么呢？他就没有回应了。他说，菲律大联盟、在野大联盟都有共识，相信大家会一起努力去加油。柯文哲回应是，这个是在5月份了，现在时间环境是不一样，不知道。但他说 DNA 不一样的话，就很难结合。那么呼吁党内要团结。朱立伦继续放的是狠话，如果伤害参选人，不听劝者，忌党忌。他再度的告诉大家说，党内有极少数的破坏者，如果伤害到总统、立委参选人，不听劝，一定提党纪处分，一直把党纪放在手上。但是赵少康就批他了哦，都躲在后面叫什么党主席？郑丽文一向是国民
党的战将，一下子提出什么不同的意见，就要拿党纪去处理他，要先沟通看看，听听看郑丽文说的有没有道理啊？搞到今天这样的地步，一下子党纪处分，把一个女战神要把她打成国民党的对立面吗？是朱立伦要负最大的责任。党主席如果都躲在后面，那叫什么党主席呢？那朱立伦当然回应说啊，忍辱负重，有一些委屈跟不得不说的话而已啊。亮哥怎么看呢？现在侯友宜在冲选战、拼选战的方式，包括年轻选票啊，跟馆长合体啊。不，馆长合体这没什么啦，因为716他们要游行嘛。对。那侯友宜要去啊。先专访一下。对啊，那就问你居住正义跟司法正义你的看法嘛。那事实上那天那个节目就主要在讨论这两个问题啊。事实上主要是司法正义啦，因为都在讲治安嘛。嗯。那警察跟司法一定要合一才有用嘛。那不然警察抓到，那司法都轻判或重放，那有什么用啊？那这个居住正义，我觉得那天主要是侯友宜在澄清自己的事情啊。不过我觉得侯友宜未来面对的挑战会比柯文哲要辛苦啦。为什么呢？因为郭台铭感觉不会放弃联署了，可是这个联署要搞到十月才会结束。那以大家对郭台铭的评估啦，多半都认为他联署会成嘛，因为只要28万多就过了啊，所以呢，这个即使有这个三大战将在蓝营内部做整合啊，我认为很多人都不会表态，就会变成这样，那这个就很麻烦。而且我坦白说了，这个各家媒体也会认定郭台铭还是会参选，所以媒体也是会做撒卡路斯卡路这样子，也是会这样做了哈。所以我觉得真正会影响的是侯友宜的民调有没有跟郭台铭拉开了，啊有没有跟柯文哲拉近了，那甚至超过柯文哲，我觉得这个是最直接的挑战了，啊，其他说这个组织的整合啦，那个坦白讲效用不大，哦，因为有些人会就跟你讲一讲啊，你怎么知道他回家还是这样？或者他接到电话会讲你吗？这种只要搞过选举就知道，这种虚与委蛇的那个场面话，很多人都会讲的。可是就反映不在你的民调上面，所以他真正还是要面对群众啊，就是尤其是蓝营的群众啊，就是他一定要想办法让他的主张让蓝营群众看到，然后他要开始跟蓝营的群众沟通对话啊，比如说。你整天在讲要跟让他跟韩国瑜同框，我看重点不是这个嘛，没错，重点是你要跟韩粉要沟通对话，你要讲到人家心里在想的事啦，哦，我觉得这种东西比较重要，所以他要有越来越多的视频啊，要让人家看到你嘛，不然你如果只是电视这种堵麦的访问，其实都太正式，你主要有这个你那个。从心灵讲出来的话吧，啊，因为这个科比领先他太多了啦。比如说，我现在我那天上网竟然还看到有人简介了一支科比，叫做柯文哲的人生智慧，这样已经到这种程度了。或者说，柯文哲的智慧语录已经搞到这里了，是圣言法师还是？就已经搞到这里了，你知道吧？所以我的意思说，然后那个刚刚问了一些朋友。那个就是洪威的小孩嘛，说看到侯友宜那个台湾演艺，才知道侯友宜进去那个南非大使馆去把人救出来那一段啊，那他的女儿就很感动，他女儿不知道有这段历史，小孩子当时我们在对面的草丛里，不，那你去想一想嘛，你在选举啊，你既然没有一个你个人的主轴跟 image 印象够强，对，坦白说这个总统这种局啊。自传或者别人帮你写一个书，那早就出来了。你怎么连这个都没有呢？有啊，他有书哎，有书吗？有，我收到了。对不起，我没有翻开看。哦，这样，抱歉，我有翻了一下。不是，我是说有没有这种感人的类似书，或者感人的故事要开始丢出来了啦。感人的故事有时候是要用影片的，有时候是要用脸书的，
这个就要铺天盖地，就是要影响力啦，说出来就要影响力跟内容嘛。不，因为人家对他的感性面了解太少了，是是是，我觉得他这方面蛮缺的啦。其实他如果有出书，我接下去讲。好，那洪威觉得，我现在多问一个问题，你可以继续来讲。但是可不可以问一个问题？金普聪说蹭馆长，那现在算不算蹭馆长呢？我就像讲，就是说，金普聪那个时候说也很久以前了嘛，哈。那你说是不是蹭？那大家蹭来蹭去，有的人骂我，我也就说，哎，那蹭的够久了，不要再啰嗦了。所以我觉得说是不是蹭？当然就说你透过馆长这个平台，让更多的人能够认识他。哎，我倒是想接一下，就说如果我也不知道侯友宜有出书，哎，有。那因为一般来讲有出书的话，他一定也是文宣的一个发表会啦，或重点，是有什么内容是可以变成新闻焦点。所以我要讲就是说，哎。那不晓得他这个出书是在那个金老师进去之前还是之后？之前哈，那所以这点就错失了嘛哈。因为你想想看，你要出书，就一般来讲，就说其实同样一个政治人物跟一个公司的行销，一个产品行销，大家都是说故事，说故事。你的故事是什么？其实哦，侯友宜这个人，他身上的故事真的非常非常多。哦，那有的人比较知道他，比如过去，他儿子就是健康幼儿园的事件啊，那么有人知道他过去当刑警的事情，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他曾经有两度被人家就是被歹徒用枪顶在他的头上。你有没有发现百灵果讲过这个话？对，你有没有发现柯文哲很会讲故事？他比如他到那边讲，人家说啊，人生我就看人生，我就看那个这样人进来啊什么，所以他就什么参透这个人的生与死哈。那他是一个急诊室的医生，可是对于一个警察来讲，你觉得生死之间，他常常就在那一瞬间。那我真的觉得他过去会讲一些这样的故事，可是现在好像因为大家太逼着他说。啊，你的两岸政策是什么？你的能源政策是什么？你懂不懂外交？你的什么内政的政策是什么？啊，你有没有国际观？所以他可能就现在这个地方形成一个大家觉得好像他是已经疲于去应付这些议题。那我刚才为什么特别提到，就是说，很多的年轻人真的。完全不知道那一段，就是侯友宜进去那个南非大使馆，把那个孩子抱出来那一段。其实你想想，如果透过那个影片，那可能大家对他的诠释又不一样。所以也，我真的觉得现在的竞选总部也好，或什么，真的大家平心静气，包含我觉得党里面的人，我刚刚不讲，大家火气稍不要那么。火气不要那么大，去想一想，我们今天该怎么样去努力的再把这个产品让大家觉得是可以信任、可以选择。说实在，我觉得侯友宜到现在为止只能做一件事情，就是第一个，他的民调绝对不能再往下掉，还有他民调一定要提升，因为现在所有的问题是在于在五月底的时候，5月17号他被提名，五月底的时候就开始出现他的民调。被那个柯文哲超车，你有没有发现他被柯文哲超车之后，那个所谓的换侯的声音就会越来越多，越来越多，越来越多。那现在变成四卡都，好，我刚才讲四卡都，他是危机，也是转机。可是你在四卡都的状况里面，你现在已经被柯文哲超车，如果再被郭台铭超车，哦，就是那个恐怕你面临的压力会更大。所以对侯友宜来说，只有一个 KPI， 就是我的民调要往上升，好，要往上升。那当然对国民党来讲，就不要大家一直乱来乱去。因为他刚刚串圈圈，但我补充一下，萧敬言说，有说柯文哲跟40多个蓝营小鸡去会面啊，那。我没有啦，但是我相信也很多人没有，因为全部区域立委只有70几个，不是吗？好，如果是几个做半数以上，我觉得是，我觉得可能是萧敬言他可能有一些错误的误解，所以萧敬言也有道歉哈。那所以我觉得在这一点，大家不需要再认为说他是有什么特定的操作，那可能是他自己本身有一些误解，有一些错误的认知啊。但是民调数字是不可能90万做的啦，然后还每一家都做的一样，90万那要收多少钱民调？这个说法就是表示没有体会到。侯友宜那本书是大成
小国吗？对对对，这本书是去年十二月出的、哦。抱歉，那是我因为刚收到哈。好，它是去年十二月，但是也是在酝酿征召之前嘛，哦，所以民众党怎么看？现在有没有可能所谓在野党的合作，跟柯文哲或跟对不起，跟郭台铭，甚至跟这个国民党的合作？那民调数字是用来知道趋势的、啊，而不是说都是做出来，怎么可能？对吧？所以我们因为。大家知道民众党最不可能做，目前就是没有钱做民调，这柯文哲讲过很多次哈。那我觉得民调他也常讲，就是说是参考啊。那到这个选的那一天，就是才是最重要，那天高才是最重要的哈。那我要讲就是说，其实总统选举这件事情呢，总统候选人本身的特质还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哈。我先讲一下那个，就是我昨天看馆长的这个，就是应该是说侯友宜去上这个馆长的节目。我真的是从头到尾很认真的用一般的速度正常速度把它看完，原因是我想知道他的幕僚团队是不是有跟之前，因为他在政大跟台大的时候，其实我觉得那个团队的准备是非常不充足的。那昨天的这一场，我觉得团队是有做了一些准备，也让他讲比较安全的题目，包含不管是他熟悉的治安啊，或者他在警察的这个做过的一些事情，然后最后可能再说明一下他的一些要澄清的卫药案啊这一些。老实说，我这个过程我还因为他讲那个警察，就是刚刚洪伟讲了他被抵的这个枪，或者是说他在讲这个他对这个 face 的态度的时候，我还一度真的是有被感动到。但是就是说他因为他本人讲话这个语速啊、肢体啊各方面啊，可能都还是他我觉得他现在有点放不开。就是我觉得候选人其实还是要先从自己有自信的事情讲起，像他去今天我看他今天去嘉义嘛，哈，就他在也比尔底下掏钱恭维，就是我觉得他那个自在的程度就会高很多，所以我觉得候选人他其实他被信任之前，就是说他的讲话大家愿意听这件事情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所以我觉得这个侯市长的这个团队哦，还是可以先让他多做一些，不是讲 story， 而是要让他就是做他自己哈，觉得比较有自信的事情。那刚刚因为有提到这个萧敬琰的部分呐，哈，我想这个科办也已经做过相关的一个澄清哈。我想这个发言人在讲话之前，可能自己还是要多做一些功课。那确实也没有有一些人来接触，但是真的也没有这么多人呐，哈。那我想我们民众党很简单，柯文哲一直以来哈，他看民调，他还是会看，不要说他的不参考。那他看了之后，其实我觉得在团队的这些行程的安排上面，因为他现在还是。他其实不是蓝而已，他绿的哈，浅蓝浅绿，其实他都会去见一些相关人，然后包含他自己政策的准备，其实他就一直持续在往前走。我觉得那个目标不是只是在也要不要合作整合，而是大家一定要不断的把政策提给大家听。所以他已经有两次哈，目前看起来两次的民调超过赖清德。我刚刚前面有讲嘛，最重要的还是要翻转现在的这个状况。为什么说柯文哲跟小鸡见面会这么敏感？不也是因为党中央有个小鸡条款限制嘛，所以大家就会更严格来看待这件事情。休息一下，马上回来。